这边比较特别，这边有刚好有黑草经过，所以我们会顺着黑草部分来抓洄游性的鱼种为我们的目标。很久以前定制渔场部分是用两艘竹筏下去做作业的，那他们目前现在的话只需要用竹筏下去接捕渔获。哦，所以你自己要下去吗？不要，你要是小老板。因为你是害怕吗？不是，我也是会下去。不要，不是耶。不要。我也是会下去的，只是现在不要。好，心平气和，就等画面产生。他们在等什么？为什么不退？浪，我要看浪了。在看浪。这边怎么看？要怎么样一波一波一波，要跟上浪。来。哇，好快哦！哦，还有竹竿呢。趁着它回缩的时候再往后推耶，有时候会看浪，因为东北季风如果强的话，浪会越来越大。对，这时候就要考虑要小浪，慢慢人为安全最重要。所以后面的班长要看浪要什么？好迅速哦！对啊。就跟那个冲浪一样啊，看浪啊，然后晃冲上去，然后就开始上浪。嗯。他现在在等，看浪。后面大船会等他，是因为如果他搬的时候，可以赶快去救。哦，就刚好飞出来，好厉害哦！还不知道鱼货多不多啊？今天好不好？今天是以小鱼为主。哦，这样算多？算少，这样算少吧。可是以最近来说的话，我觉得是蛮难受。好饿，我们没有吃早餐的时候，看到这鱼就好像煮来煮来吃哦。来过七星潭的朋友啊，对这海上的定制渔网应该都不陌生。眼前的渔获上岸后啊，就立马送回处理厂分类整理，等待餐厅航口先来取货啊，剩下的零星鱼种就会开放给大家捡便宜啦。剩的，对，都还有。他说这个很像竹夹鱼的，他今天讲。真的、啊？这个它基本上就是竹夹鱼啊，只是颜色不太一样。还有一条荧光黄耶。这是什么？这有点像回鲑，但是应该不是回鲑。这是马家。马什么？日本马家村。马家村。对，它的肉质非常细。啊，这边是怎样？这是大家比较少买的。不是，就是买到剩下这个时候来，就是有这些鱼了。我只有这些鱼，没得挑了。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鱼在这边呢、啊，当然就只有这些可以挑。我不知道是谁。对，铁头刀。铁头刀在夏威夷很常见。那买个最贵啊？现在剩下的。居家买最贵的吗？我想吃最贵。我跟你说，吃这个有什么了不起？就是去花钱买的好，你要买最便宜的，最没有人吃的，把它变得好吃，特别厉害。哦，把它增值嘛。不然你干嘛带个私厨出来？有道理哦，就对不对？对啊。这个你们怎么吃？我这个的话，如果是我就会用很简单，用烤的或者是煮汤清蒸方式，是蛮不错的，因为它肉质比较好。这怎么吃？你们怎么弄？就是这个煮汤，因为它肉质本来就甜，它跟其他鱼种不太一样，它肉质甜，所以它煮汤的时候汤头也会变比较甜一点。他从刚刚讲到现在，不是烤的，就是炸的，就煮汤，嗯，不然就清蒸，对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今天就是他做的这些我们都不做，对，哪一个可以给我做菜啊？看你想要哪一个，竹夹鱼这个类似竹夹鱼这个对，你要这个，嗯，好啊，干什么？好啊，这怎么卖？这个一公斤我这边卖就便宜，一公斤180，外面卖多少？一斤大概在120，该你选。我不会选啊。拿起来就可以了，选大一点。他吧，他蛮肥的。好，就是三只，好不好？我们就用木头来做，类似像达达基。达达基。对。我鱼刺都拿掉。只留肉。嗯。切碎。对。小鱼啊，没有办法切到说很畅快的一片吃，我们基本上它大体很差。嗯，那你可以用这样子，也可以做成汉堡，也挺好吃。那但是今天呢，就不做汉堡。好，这边呢稍微做一下之后呢，我们先拿一半。那两个口味嘛。这边葱花、姜末放进来。姜末。嗯，这是嫩姜。嗯。那这边打的是这样子哦，就把这个葱的味道也跟鱼打在一起。好。把它放进，跟柚子混在一起，这是一个味道。然后我们就加酱油，沙比酱油，一点点就好。然后酱油先来给你起，然后先拌一下，就可以直接这样吃了。对啊，然后味淋，来点酒，这个吗？越
本人吃这道菜是也是会搭饭吃吗？不一定，当前菜不一定，他有时候是前菜啊，他就可以吃一点吃一点，按米下米下当成沙可以用，哦，配沙可以用，嗯，好。第二口味，白芝麻味增吗？会。一碗里面两种口味。好，就这样，简简单单，完整。你就把饭熬跟它一起，好像握寿司一样。嗯，还不错。哦，真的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。对啊，你如果用海苔，你就用海苔包饭的也可以。好好吃哦，而且好甜哦。嗯，哦。那你再试试看，没有剁过的，这个味真的不会，又不一样。对。然后刚刚因为红，你咬着咬着咬着鱼，你希望。它比较不要口感，因为没有做那么碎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觉得这个味噌的它比较有绵密的口感，对啊，所以你吃到鱼肉跟鱼肉中间有那种粘性的口感，对啊，它剁碎的你就是像鱼化开来的感觉。因为不是因为剁碎的部分，我加了大量的姜跟葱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又放了柚子，所以它就比较那个鱼跟鱼之间的粘性比较没有那么，它们吃起来比较散。对，那因为那个是希望让你可以吃到清爽，你吃的时候可以吃到鱼的甜味。哎，但是味噌这个我并没有特别去剁它，所以我去搅它的时候，它鱼跟鱼的纤维就会有点粘在，所以吃起来比较绵密的。所以一样是一种鱼，但你用调味的不同，做法的不同，它会呈现不同的味道，不同的口感。非常有趣，有点妖啊，哟。好重。老詹，我贡献了一鱼两吃的料理，现在来看看咱们小老板会用怎样的鱼做出怎样的料理呢？这个叫做琵琶鱼啊，琵琶鱼啊，琵琶鱼。它这因为它后面有三个巨尾雕，它后面有一个很像刺的东西，然后三个很像琵琶。所以它叫琵琶鱼。因为它长得很丑，所以有人叫欧迪哥。欧迪哥，黑树哥就在这里。可怜的黑树哥。琵琶在哪里？被锯掉了，琵琶被锯掉了。有爆琵琶，这个琵琶鱼。有爆琵琶半遮面。哦，人家它这边有牙齿，它专门在吃珊瑚。哦，是啊。对，它会啄。哦。这是怎么样？平常比较少人买，是不是？没办法，它长丑。所以丑并不对。不要，你相信我，在海里面的东西越丑越好吃。啊，对，没错，真的。所以你也没有什么特定，就加了胡椒盐噻。蓝莓就是后面的时候，所以加了酒跟酱油，酒跟酱油，还有一点点的蒜头，对，就这样，很简单，就这样可以。因为其实越简单的方式，我们比较常这样做啦。家里面的家庭料理上面也是这么做，所以也不用太担心怎么样。你好快哦！这个鱼其实很早就消了。是我帮你吗？好啊，给专业的。也没有啦，比较快吧。这样你会吃油吗？会。但我会吃油，不是，是小火小会吃，我想会吃，因为我现在必须要先把你一个鱼都剖开，哦，它才会开大火去把油逼出来，最后要起锅再开大火，对，然后油就逼出来，差不多了，好，要起锅了，啊，撒很多呢。我叫你别急啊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饭加面粉，弄年糕的做法。为什么要加气泡粉？加气泡粉它就会蓬松。真的？炸起来就会蓬松。是哦。加油的用意是？加油一方面是它比较好拌开，另外一方面它里面有油脂，但是炸的时候比较容易平均水。这样子就不会粘在一起。对它，你要放进去的时候，你要让它有点时间。所以我现在你要放这边，它有时间会炸，炸的时候它就比较不会粘。它有膨胀，对耶，它膨很大耶，跟刚刚的原本鱼条差好多。但你刚刚是维持中火的状态。你看它刚刚是火大的时候，它放进去是一下有一个叫，所以我刚维持温度低的原因是放进去，让它我有时间把它一个一个放进去之后，待会现在炸它颜色就一模一样，没有均匀熟的。对对对对，不会说有的黑有的黑的，然后是在油温最高的时候拿出来。你看现在有点油，放在这边已经都没有油，它油就逼出来了。对，这样就比较不会吃。来，谢谢老板的。好，鱼的质感很好。它好像鸡肉，它很有弹性哎。它只是长得丑哎，它也不太像是那种尾鱼或者是鳍鱼很长，没有。对，它带弹性是好吃。好吃。好。那你呢？是不是 fish and chips？ 对，它跟面一样，跟它
里面的鱼肉就有点反差了。外面是脆的，然后里面的鱼肉是 Q 弹的。那你刚刚这个呢，是完全可以吃到它鱼肉 Q 弹的口感。对啊，哇，好吃哎！哎，这鱼肉看不出来这么好吃哎，好吃，真的。它是属于比较有嚼劲的那一种，很烫你。来跟你们大家介绍一下这边的养鱼的一个赖老板。老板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对，你好，这是养什么鱼？这个拉起来，拉起来你就知道。来了，来了。什么鱼？越南的总统驱妖鱼，哦，驱妖鱼，哦，这边很多，这边很多，这边很多，什么样子的尺寸是最好？大概是16两，就是一斤是最好。一斤是16两，600公克，对，600公克，哦，是最棒的。它成长了5年，所以它吸收了日月潭的日月精华。5年，对。哦，这是大只，对，好，挑一只，不要太大了。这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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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哦，大只，大只。这个会让回味无穷。好，现在开始这道菜就麻烦你。哦，好，好不好？没问题。好，我这旁协助。好，好不好？你怎么看球？你为什么不笑？我在想要煮什么。好，我们现在拿到总统鱼了。那我今天做比较简单的啦，我想说不要太复杂，就有点那种日本食鱼的感觉。以前大家应该有看过我类似像做过，那做一个汤汁在这边，鱼进去泡，把它慢慢泡到熟就好，很快。哦，然后这边我放了酱油、味淋、柴鱼酱油，哦，还有糖，现在放一点高粱酒，不是说加进草放高粱酒，而是我们没有清酒也没有米酒，哦，所以是滚了才能放吗？现在把因为要让它滚，然后它的酒会挥发掉，那如果是清酒或是米酒的话，它的味道就会留在汤里。盐巴来一点，盐巴就要味道稍微重一点，不然带鱼没味道。它这个最主要是什么？最主要是让它的鱼味道进，然后吃这个味道。它煮什么鱼都可以吗？基本上都可以。因为我们常吃下的人煮那个香鱼，可以，对不对？可以。但是它煮的时间比较久。没有，它就其实它进去泡到它慢慢去滚它，然后刚好熟的。对，那你如果说你要有一点味道的话，你可以挤一点柠檬啊，就会放一点香油啊，也行，白胡椒也行，那这是最基本的。然后现在滚的，把它滚成小火。等一下，干嘛？干嘛一直抓我抓那么用力？毛毛虫。啊就是一只毛毛虫，你骗女侠。等一下，不要往那边播。那不会啦，无聊。我想说奇怪，他干嘛握着我的手？突然很小女的。对啊，你怕蜜蜂？走，你再试试看。它现在稍微滚了之后，高粱的味道不见啊，但那甜味留下。甜味比较明显，甜味比较明显。所以鱼下来之后，火就关小，不要大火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这样子鱼就很好煮。我记得我好像吃过你这样做过一次的。它就是有点，就是因为在日本，它现在很多时候的人他不太会做，所以他就想一些比较简单的方法，让大家有办法去做鱼这件事情。好，等下煮熟，等下煮熟就，差不多7-8分钟了。好的，我想鱼应该也差不多了，这样就已经好了。你可能会觉得说，哎，好像没有什么特别感觉，可是它其实鱼已经熟了，它就是把它类似像泡到它熟，它就够好吃了，也不用太复杂。这样我想每个只要想吃鱼的人都有帮助。哎，葱花撒上去，我们俩先吃啦。我会准备这么晚，要给好贝贝他们吃，就跟他们分享一下。对。你就挑好哪一块了啊？你刚好在我眼前啊！哦，鱼是那么多呢，嗯，还是要小心呢，沾一点酱。哦，什么？好吃吗？很好吃，这要注意看一下没有？你的煮法真的很简单，很简单，大家可以
也你说入味吗？它也刚刚好入味。对啊，还用牛奶带。对，有。嗯，怎么样？好吃，好吃哦。表表的。嗯，吃木鱼有一个角度是没有鱼刺的，对不对？嗯，鱼肚这边没有鱼刺。那总统有没有？这时候就请老板。老板。哎。角度是没有鱼刺。鱼丝木鱼的鱼肚啊，它这个鱼刺是分布平均分布的，最妥当的做法，我的习惯是用手，把它取出来，就两根大根，就这么大根一次，你看嘛，你拿掉之后，就没有刺了，你再沾一些酱，哇，最棒的，这是我养弄这个日坛的鱼30几年来。吃到第一种不同的做法，还可以的，这才是真正的把这一只鱼的那个精华都做出来了。哎，好贝贝嘞，好贝贝，肚子就没吃了。哎，哦对，肚子一定要加点酱，好够了，哎，这样够了够了够了，那酱把它淋一下。哎，真的肚子都没有吃。嗯，那好贝还可以吗？这个看你这样子这么简单的弄，能够弄出这么鲜美。哦，所以这样煮法你喜欢吗？我喜欢这种桃，很多客人都会喜欢，它不油，对啊，不腻，然后你吃到都是鱼的味道，原汁原味，对，日月潭的味道，在地的味道。养了30几年的老板可以讲说这东西他很喜欢，这超棒的，超棒的。哦，好，大家都还在等，想要吃。日月潭的曲腰鱼鱼刺虽然比较多，但肉质啊十分的细致，调好酱汁再去微煮它，就能带出原有的甘甜。